不能，因为外面又下雨了。不晓得有没有害大家淋雨这样。这是一个很特别的演唱会，就是我自己给自己一个承诺，就是每年的6月就会办海边的孩子演唱会，然后把演唱会的收入全部带回去，当做我们部落青少年的传统技能的教育基金这样。也希望他们借着这样的教育的活动，可以对原住民的传统技能有很大的，就怎么讲发展。对，讲话不用录影吧？好，我希望大家不要误会，虽然上面写演唱跟讲座，但今天没有讲座哦，因为演唱。但会讲一点点我自己的想法，然后在我的音乐的作品里面，第一首就是《奇异的妇人》。